为着要响应国际儿童节，今年的玩具复活节将在4月29日盛大举办。透过二手玩具的回收，搁再利用，安排闯关游戏，除了结合环保加幼儿教育的理念，嘛来增加亲子之间的关系。每一摆举办，拢请真侪大小朋友做伙来参加。这次嘛，特别开放100名额，互馆内乡亲，希望各有兴趣民众会当踊跃来报名参加。你敢知影？台湾一年都有超过30栋的佚佗物啊，去用诞生。为着让二手佚佗物啊会当回收再利用，今年北仑寮文化协会就甲台湾玩具图书馆协会合办玩具互换节活动。这个儿童的玩具复活节最主要就是否让所有的云林县境内，甚至台湾的全国的小朋友，都可以透过我们的那个二手玩具，然后让这一些玩具复活再利用这一个动作去，达成我们的那个玩具有效再利用的部分。在去年就已经有举办相关的活动，同时受到真多全台各地的民众来响应，因为机会有限。主办单位是非常欢迎婚龄乡亲来登录。月初一开放，结果也被秒杀。我们现场200组也马上都被秒杀结束。主办单位也要了100组在地的名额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也可以有100个家庭来现场，或直接向我们协会来报名这一次参与这个活动。所以希望各位乡亲呐，大家会用把握这个机会哦，做难得的。每一年的活动都很精彩，今年的活动更加精彩啊！希望大家都能够来共同参与。因为每一摆活动拢吸引真侪民众来参与，所以今年玩具互换节嘛，真需要志工来到协助。有兴趣的民众嘛，会当赶紧报名参加。我们协会里面也开放了志工报名的部分。那今年的志工报名，我们会特别依照志工的需要，给予志工时数，或者是给予服务证明，让来参加的各国高中的同学可以拥有这个服务证明，在未来升学上面有一些的帮助。今年玩具活动节将在4月29日盛大举办，现场除了有真侪亲子活动，也有丰富的礼物要送给大家。希望借由这款活动，除了响应环保，也让囡仔透过五路学习。记者蔡松林采访报道。